这里啊，就是当年侵华日军留下的历史罪证。这是一个水电站的大坝，直接连到对面的山上，是一个发电电站。现在在很多年前呢，被炸毁了，仅留下这一块残垣断壁。这儿变成了一个很大的沙坑，山脚下呢就是牡丹江的正江。这个大沙坑里呢，鱼种是非常全的。这一次我来试一试，就选在这一块残垣断壁下，我要看看这下面能不能钓到鱼。为了保险起见，我多打几个窝，因为冰钓啊，找鱼是最关键的。太阳马上下山了，一口没有。没有红绸啊，其实有红绸的话会更好一些。我还是用的上片儿。这里啊也没有卖红绸的，打个中窝，明天来。这几天呢，大家很好奇，我坐在冰上难道不冷吗？不冻屁股吗？其实我做的是我的睡袋，看看昨天打的窝有没有效果。玩冰钓的朋友们都知道，如果冰眼是不断的在动，那你还不搭帐篷不生炉子，就没法钓鱼了，因为它会不断的结冰，不断的结冰，而且你的导环啊、线呐、包括漂上都是冰，就没法钓。但是这一天真是天气非常非常的好。这样钓鱼真的是太爽了，哎，一口没有，躺平了。来这个角落试一试，没有红虫啊，其实是个遗憾。但如果我能找到鱼群，即使不用红虫啊，也是没问题的。所以还要有自信的。嚯，来鱼了，好漂亮！鲫鱼啊，真的好看。哎，太热了，抖一抖。来鱼，哦，这口感真好，没有咬中。来了，哦，来鱼，漂亮，真好看的鲫鱼。来了，今天呢，我想钓10条鱼的想法，看来实现不了了。哎，如果有红虫的话呢，肯定能完成。商片啊，冰钓还是不占优势，这是没办法，没有地方买红虫。鲫鱼呢，野生鲫鱼4条也知足了，多好，熬汤非常新鲜。走吧，钓着就好，知足，收工。阳台。